风暴雨里
你同在在哪里？每个难处的鼓励，你恩典在哪里？每个伤心失望里，你爱我爱到底。在你爱的光中，我得着能力。感觉有点快啊。每个狂风暴雨里，你同在在哪里？每个挡住的鼓励，你恩典在哪里？每个伤心失望里，你爱我爱到底。在你爱的光中，我得着能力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，荣耀高举你的名，我跟随不怀疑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，在这爱的路程里，我奔跑不放弃。每个狂风暴雨里，你同在在哪里？每个难处的鼓励，你恩典在哪里？每个伤心失望里，你爱我爱到底。在你爱的光中，我得着能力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，荣耀高举你的名，我跟随不怀疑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，在这爱的路程里，我奔跑不放弃。就
渐慢，你也渐慢。我爱你，那才、oh, okay, 才继续 tempo。速度再来配一次，好哈，可以啊。对，好，菲利比亚喜欢的，我也觉得这样比较好。有点，哈哈哈哈哈，这个不错。好，那边是不是就适合我的时代？跟啊，跟左脸啊。跟着我了，好，来一次试试看。我们那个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。那你的那个气收感觉很尴尬。对啊，这样会比较尴尬嘞。那个我们的急收做一拍，不要把那急收。我爱你，收用尽我全。这样子啊，这样子可以，这样。就延一点。对，延一点可以。啊，要不然我们就，我想啊，如果做 sustain， 我爱你。我爱你有、哦、可以这个比较好啊，就这样，还是要干净的结束才行。要一拍啊，乐团那个一拍，你我们做一拍，第二拍收掉，哎，然后 vocal 就唱出来了，对，然后就能再进来。来吹促 ，bridge 的后半，好后半啊、哦，只战至今，只战至今，不要等久。永无你，永远你，荣耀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。啊？对。啊，西洋音不弹，应该就是到下一个小节的歌。陈燕怎么可以用不雅的字眼？我爱你，收那个小第二拍，我爱他，收，收起来，对，收干净。但是你们第三、第四拍要有，除了他过门，你们下一个小节第一拍再接，要不然都不干净。啊，对，美兰老师说的对啊，这个建议很好。对对对对对，好，那再走一次喽。只战至今，你不错。二三，只战至今。我们啊，这样更长哦。我爱你，啊，对，这样可能会比较好一点。嗯，太棒。我爱你。OK， 对，再试一试。我用很精致的 style。爱你，你，你。听我全心全意全力，就变成你的都要怎么样渐慢了。对，我永远的荣耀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就用一个同样长度的延，等于是延长嘛 ，double 的时间，好不好？这样做做看，试试看，好不好？那不，那个我们那个要的那个升上去的那个 C 和弦，哎、我们那个就。其中必有很的荣耀，我爱。还是你们在那边要等，对不对？你们那边应该做一个停，还是？我是觉得那个我爱拖太长了。哦、要拉长一点。除非你做意见不同。因为它有点渐慢，但没有渐慢到变成 double 长度了。哦。要这样吗？这样的吗？还是要我爱你？抱歉，那我看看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去试试看嘛，反正。我来给完我。我这个可以的。哎，从那个。只战至今，只战至今，你付出要成就。
进慢一点点。从自重自轻啊，来三四下，三四，自重自轻又更体容量，我爱你。等等试试看，感觉有点会凸腿的感觉。要从极重无比还是从极战至轻？极重无比。啊，极重。极重。慢，等我三三四。极重无比，永远的荣耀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。这样怎么样？这样比较好吗？更好一点。好多了哈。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啊！我刚才忘了收了，哎，没关系，我们再一次。好，再一次哈、哦。嗯，这样子是就是那个地方有做的比较干净啊，但是就是没有那么夸张。好，再一次哈、哦，一二三四进。哎，二三。其中不必永远的荣耀，我爱你，用尽我全。OK 吗？乐团的感觉很 OK。OK 啦 ，OK， 很整齐就好了，主要是有很整齐就好，大家有达到齐的目的就好了。好 ，Last time， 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好，再来一次啊、哦！三手、啊、四。